全球流行乐坛唱将正各自开启自己的酷乐超能量，准备掀起一波强悍的音乐潮流新风暴。只要你招架得住，酷乐风暴天天为你轮番放送热辣红、内地潮、港台味、日韩流以及欧美风，准时接收酷乐超能量吧，你就能完全掌握未来全球一线流行歌曲的新风暴。酷乐风暴周一至周日晚上就在丁团卫视。热播强势引爆电视演唱会新时代，每日直击全球实力唱将狂飙演出，无间断的影音震撼，不容你有丝毫错过。热播演唱会周一至周日下午就在丁团卫视。大家好，我是彭坦。丁团卫视引爆音乐潮流新势力，我在乎我的丁团卫视。使用我的方式，爱护我的能源，我在乎我的地球。大家好，我是华健。兵团卫视引爆音乐潮流新势力，我在乎我的兵团卫视。正在播出的是，其实呢，我觉得有一个小小问题要问他，不知道在座的你们的粉丝到底喜，如果是一定要选出一个的话，你们喜欢这五位的其中哪一个？哪个？这样子。问一下，我下去问一下，只能选一个、啊哎。好像小五的声音，等一下，小五的声音好像呼声很高、啊。我先问这个，你好，你喜欢谁？马雪瑶、啊。喜欢啊，喜欢雪瑶。你呢？哦，我喜欢小美。啊，喜欢小美。那你呢？我喜欢张远。啊，喜欢张远。张远。那还有呢？还有谁？我是超级元宝，哇，厉害呀、啊！每个人都有自己喜欢不同的。好，谢谢你们喜欢我，谢谢。我觉得就完全可以拍卖了啊！现在我们是张远拍卖，来来，喜欢张远的来举手，举手，举手，喜欢张远举手。好，好，现在是这个小五，小五喜欢小五的举手，举手。好，哇，谢谢啊！谁喜欢茂茂举手？好，马雪阳，马雪阳，马雪阳，小美。我发现你们完全找不到一个最爱嘛。对对对。不如这样吧，我们来考他们一下。好啊。我相信五个都有才艺。那没有才艺的话，不可能会成为智商力，对不对？站到这个舞台上。大家来比拼一下，我们要，他们都是超级大牌，我们要比出一个超级大牌中的大牌。大大牌，超级大大牌。所以在接下来这个环节呢，你们五个人要拿出自己的真本事，每个要努力展现给你们粉丝，没问题，以求得到他们对你们的最喜欢，好不好？有能有能啊。好 ，show show show， yeah， begin， 好好，好，由谁开始？张远开始，我们有一个顺序这样，对，有啊，那就刚才雪阳一直没有说话，就由由我先开始，马雪阳开始，雪阳加油。
大家唱菊花台。菊花香满地生，你的笑容已泛黄，花若让断肠，我心绪静静疼，北风摇夜未央，你的影子斩不断，独让我孤单满地香成双。For real.恒安集团，我抓我抓我抓抓抓，在漫游记里随手一抓，最火爆的动画大片主题曲，最酷炫的动画 MV， 最经典的动画童年歌曲，全部通通尽收眼里，想要什么就抓什么。周一至周日晚上，漫游记就在丁团卫视。潮流文化由你领军，潮流主义由你制造，潮人们赶紧加入潮流兵团，一起再创最潮新境界。 Monday 周一，潮流兵团之数码兵团，数码时代直逼潮人，全速前进。 Tuesday 周二，潮流兵团之前卫兵团，前卫设计席卷潮人，冲锋追击。 Wednesday 周三，潮流兵团之酷玩兵团，酷玩情报蔓延潮人，疯狂强攻。 Thursday